大家好，我是 Alex。今天我们来拍一期视频，讲一下选股里面最重要的一个指标，就是相对强度。然后视频的最后，我会给大家分享一个免费工具，就是相对强度计算器。为什么今天讲相对强度呢？因为我跟我的网课用户说，3月份要出 Penny Stock 那个网课，那个网课我已经做好了，但是我为什么没有发出来呢？因为有点不合时宜，因为最近大盘在回调时期嘛。Penny Stock 这种高风险的东西，你只能在大盘上涨的时候来做，大盘回调的时候显然是不合适的。说这个事情，那么大盘回调的时候，最重要的要做什么？就是要做选股嘛，就是要为大盘的下一个暴涨期来做准备，选出涨最多的那个股票。那么能做到这一点的，就是最重要的一个选股指标，就是相对强度。今天我们既然来说选股，我们就说一个选股一个很有意思的例子，就是《阿甘正传》里面这个电影，大家看过吧？这个有一个桥段，就是说单中尉帮我买了一家水果公司的股票，他们说我这辈子都不用为钱发愁了。那他说的这个水果公司是哪个公司呢？苹果这个水果公司。这个事情细思极恐的点在哪儿呢？就是《阿甘正传》上映的是什么时候呢？是1994年的10月份。也就是说，如果阿甘在这个时候入场买了1万刀的苹果公司的股票，当时的股价是2块7毛4，当然他拆股了，这是现在的眼光来看。大家如果对苹果公司的股票关注的比较多的话，它是什么时候开始起飞，受到全世界的追捧的？大家都认为这是21世纪最有创新能力的一家科技公司。它是什么时候开始的受到关注的呢？是2010年前后，就是 iPhone 4和iPhone 4S 上线的前后，它受到全世界的追捧。但在之前的时候，苹果公司默默无闻的。如果阿甘当时买了1万刀的股票，他现在是一个千万富翁，就是他的股票涨了815倍。这个事情细思极恐在哪儿呢？就是根据我的 ins 的平台指标监测到的那个，大机构、大投行来普遍抢购关注苹果公司的股票，是在1996年前后。《阿甘正传》上映是在1994年，也就是说，《阿甘正传》的这个导演至少在1993年的时候就认识到苹果公司的这个股票，它在未来会疯狂的上涨，这辈子都不用为钱发愁了。也就是说，《阿甘正传》的这个导演真的是太厉害了，太牛逼了，他的这个编剧细思极恐啊，他比世界上所有的这些大投行都更有远见，真是一个很厉害的人。正式视频开始前，还是说一下我现在可以提供的关于 CD 指标、NX 指标这个资源和服务，旧指标、新版指标，然后交易系统网课，主要是 AI 选股平台，非常非常的有用，然后也可以给大家做定制服务。然后 ins 的平台是在预上线阶段，虽然有几个客户已经购买了，但是4月份我才会正式上线这个东西，因为我还在做打法攻略和那个网课介绍。然后今天呢，就加一个工具，标准化相对强度计算器，这个会免费提供给我的选股平台的用户和其他更高级的用户，是免费的。为什么我今天着急来说相对强度呢？是因为1月16号的那个复盘视频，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回去看一下，也很有用的。这个那个视频的最后，我自己念叨了一句，我都没注意，我说我买了100股的 SARO，为什么买？我说这个股票展现了高相对强度。当然有几个比较细心的观众就问我说，你为什么买这个股票？你说相对强度高是什么意思？今天我们来把这个事情说清楚。就拿我买 SARO 的这个例子，那首先我们说一点理论的掉书袋的内容，就是什么是相对强度呢？很简单，在一定时间内，一只股票相对于其他股票的表现就叫相对强度。那么这个概念是怎么推论出来的呢？就是从一个基本的常识，就是股市强者恒强这个常识推论出来的。也就是说，一个股票它只要是一个强势的股票，不管是大盘上涨、下跌还是盘整，它都是一个强势的股票，它都会表现高相对强度。这个概念最开始是1996年一个叫做列维的人提出来的。他当时提出的相对强度跟我们今天说的相对强度，不太一样。他当时这个列维强度是拿当前价和历史价来做比较，它是一个趋势指标，它是一个趋势强度。但是在1984年的时候，一个叫威廉·欧奈尔的人，这个人是个选股大师，然后他就发展了一个欧奈尔强度，就是拿个股和市场上的其他股票来做比较，叫做欧奈尔强度。那么这个比较呢有一些问题，就是市场上并不是所有的股票都有比较意义，它有很多很多死股的，对吧？就是说这样个比较是不是很有统计学意义？那么在之后，欧奈尔他的几个学生就发展了这个欧奈尔强度的概念，来拿个股和基准做比较，就比较有统计学意义。基准是什么？就是大盘嘛。
标普500，或者说纳指大盘，或者纳指100，你可以自己选。欧奈尔这个人是一个选股大师啊，他自己发展了一个叫 CanSlim 一个选股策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找一下。他在这本书里面介绍了一下，详细的介绍这本书《How to Make Money in Stock》如何在股市捞钱是非常非常有用的一本书，也很有意思。啊，它有中文版的，它的中文版叫什么我忘记了，叫笑傲股市。对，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这本书很有意思，很有用，可以看一下。那么为什么相对强度是如此的重要呢？我们了解一下股价的周期和相对强度的关系。股价当然分4个周期了，大家都知道，盘整期，然后发动以后上涨期，然后上涨不动了疲软期，然后疲软完之后回撤期，这是股价的周期。那么一个相对强度高的股票，它会怎么表现呢？它在大盘盘整的时候，它先启动，然后大盘上涨呢，它比大盘上涨的更多。大盘疲软的时候，它可能继续涨一涨，等到大盘回撤的时候，它可能回撤的比大盘少，甚至可能逆势上涨。这就叫做高相对强度的股票，强者恒强嘛。你只要认同强者恒强这个概念，你很容易理解这个事情。但是大家要注意，如果要去搜相对强度这个指标的一些概念和讲义的话，你会发现搜出来的很多内容是关于 RSI 相对强弱的。相对强度和相对强弱不是一回事，大家一定要注意。相对强弱这个指标是来衡量这个市场对这个股票买卖积极性的一个股票，就是超买超卖的一个指数，它跟相对强度不一样，大家可以要注意一下。相对强度主要用来干什么呢？就是用来选股的。这就是为什么今天我们来讨论这个概念，它就是要提前选出下一个上涨周期里面涨最凶的股票，你才能获得最大的盈利，对不对？这是很重要的一个事情。什么时候要关注相对强度？就是现在，大盘回撤或者是盘整周期来选股是最重要的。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思考，因为我会发现，最近大盘盘整和下跌周期里面，我的很多过去跟我讨论很积极的客户都不跟我讨论了，就是大家好像不怎么关注股市了，这是一个很普遍的现象。就是大盘下跌的时候，大家心灰意冷，或者说大家承受损失之后会很痛苦，然后不愿意关注股市，其实这是不对的。大盘盘整和下跌的时候，一定要持续关注股市来做选股，这样你才能在下一个上涨周期里面来获得更大的盈利。这段时期一定要关注股市，千万不要因为你亏损了，然后很痛苦就不关注股市，这是很业余的做法。你下一次上涨周期你还会不赚钱，等到下跌周期的时候你还会亏损，你会永远亏损下去。所以大家一定要振作起来，对吧？关注股市来进行选股。那么高相对强度意味着什么呢？很简单，就是一个个股表现出了高相对强度，意味着机构看好这个股票，这个机构在悄悄的建仓，那么反映在股价动力学上，就是它会展现出一个股价上的高相对强度。比如说大盘跌而个股不跌，就意味着什么呢？机构在悄悄的买入这个股票，因为机构不会追高的，它会在大盘回撤或者盘整的时候悄悄买这个股票，而且机构的资金量特别大，它就会花很长时间，可能3个月到6个月的时间，来对一个股票进行慢慢的建仓，表现到股价上，就是这个股价跌不下去，或者说在慢慢的上涨，逆势上涨，这就是机构建仓的一个信号，反映到股价上就是高相对强度。我希望大家能理解。有2点股市的常识，大家一定要知道哈。第一，就是一个个股的运动，它受大盘运动的影响占比在70%以上。这句话的理解方法有2个。第一呢，你可以认为说，大盘上涨的时候，70%以上的个股都跟着涨，反之亦然。这就是为什么我不推荐大家每天按时按点的去看某一个频道的荐股视频。这是为什么呢？如果大家能理解这个常识的话，你就不会去看了。为什么呢？因为比如说2024年的时候，那个频道的博主他非常的火，大家觉得他预测的非常准。其实呢，那是因为2024年美股大盘是一个直线上涨的一个状态，对吧？就是不管谁去荐股，只要闭着眼睛挑10个股票说，里面就有7个是上涨的。你去荐股，你去拍视频，大家也会觉得你非常神。其实不是因为你神，而是因为大盘上涨的时候，70%以上的个股都会跟着涨。闭着眼睛都可以去拍这种视频，所以说这种视频是降低你独立思考的能力，其实是没有什么意义的。我不建议大家去看荐股视频，大家只要理解这个指标的用法，增加自己对股市的常识和知识，然后大家自己来做选股或者说自己来做投资是最重要的一个事情。第二种方法理解就是说，一个个股上涨和下跌70%的动能是来自大盘的影响的。
大盘上涨或者下跌的时候，一个个股如果涨得比大盘多，或者说跌得比大盘少，它就是一个高相对强度的股票。那么大盘回调的时候，坚挺没被拉下来的那个，极大概率就是机构在悄悄的买，它相对强度高嘛。第二点常识，一个个股的运动，它受它自己行业板块的运动占比影响也是很大的，37%左右，统计学意义。那么怎么理解呢？就是一个行业板块热门，大家都涨，这个行业的板块冷清，大家全都是死股嘛，对吧？那么怎么选出这个行业板块里面涨得最多的股票呢？就是关注相对强度。一个相对强度高的股票，在板块翻红的时候，它就是涨得最高的那个、最凶的那个股票。选股就是这样做的。那么回到我之前一开始说的，为什么我选 SARO，然后我买了100股，后来我还补了仓了，我现在持有200股的 SARO，为什么呢？大家可以看到它相对于标普大盘的表现，标普大盘上涨的时候，SARO 涨得比标普还多，高相对强度。标普大盘横盘，SARO 继续上涨，高相对强度。标普大盘现在下跌了，SARO 没有跌，然后震荡，它甚至还能逆势上涨，又是高相对强度。也就是说，这个股票相对于标普大盘，它表现出了一个很好的相对强度，而且在很长一个时期，各个阶段都表现出了高相对强度。所以我一直很坚定的持有这个股票，而且我觉得这个股票我自己不负责任的预测一下，我觉得2025年翻一倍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对吧？所以我持有了200股的 SARO，这就是我选股的依据。那么根据相对强度选股呢，还可以有什么实例呢？当然这不全是我选的，也有其他很多人选的。但是如果你了解相对强度这个指标的话，你可以在2023年就选出李来，这是我选到的。2023年你可以选到英伟达，2022年选到 Meta，这都是后来疯狂上涨的股票，SMCI，然后 DocuSign。2019年的时候，我根据相对强度这个股票选到过诺和诺德，然后这个股票涨得非常非常凶，但是我可能抛的比较早，但是我也赚了不少钱。2019年你可以就是疫情大盘下跌的时候，这个 Zoom 这个股票逆势上涨，对吧？你也选到这个股票的话，你也可以赚很多的钱。然后雷曼兄弟爆雷的时候，苹果和 Netflix 这2个股票逆势上涨，你也可以赚到很多的钱的。如果根据相对强度来选股的话，大家发现一个问题了吗？就是用相对强度来选股的话，涉及到大量的计算，对吧？那么你像我这种技术流，我肯定不会手动去计算，对吧？所以我就做了一个相对强度的计算器。然后下面就介绍一下这个工具。这个界面就是我做的标准化相对强度计算器的一个操作界面，很简单。它可以有第一呢，这里有一个选股票列表的一个选项，你可以选择5个股票列表，从里面任选一个。然后计算相对强度的时候，你要选一个时间区间。我建议大家选的就是大盘下跌的那个区间，就是从大盘开始下跌到大盘跌到底这段时间来做计算，得出的那个相对强度的那个列表是最有意义的。我在这个里面内置的基准是标普500，但是大家也可以定制来做各个行业基准的，比如说你关注芯片，你可以拿芯片行业的那个 ETF 来做基准，也是可以的。那么这是一个这个内置的标准化运算的算法，大家没有必要去抠这个算法，我只要告诉大家为什么要做标准化，因为不做标准化的话，不同行业板块之间的对比就没有什么意义。你只有做了标准化之后，所有的股票在一起对比，然后做出一个列表，这个对比才是有意义的，对吧？RS 就是个股的相对强度，它是先计算好的，然后市场常数，然后再做一个标准差，就会得到最后的那个列表。那么下面我们就拍一个演示视频来看一下这个工具是怎么使用的。大家可以看到，这是相对强度那个计算器，它同目录下面有5个列表，这5个列表，第一个是2024年的热门股票，第2个是2025年的热门股票，然后第3个是纳指100，第4是标普大盘，第5是今天我要用的这个演示的一个列表，它是标普大盘里面随机抽了10个股票，然后今天我们就拿这个列表来试一下。然后我们选择列表5，然后这个时间我就不改了，就是2月19号标普大盘的最高点，然后和3月10号就是标普大盘的最低点，我们就运算这段时间的相对强度，运算。好，结束了，就这10个股票，我们可以看到最高的是 AES， 第2高的是施贵宝，当然施贵宝是一个比较大的公司，待会儿我们把这个拿出来看一下，然后最低的 Mara。好，然后我们现在就把这2个股票的K 线图拉出来，然后我们来用 K 线图讲一下这个相对强度的比较。
好，刚才那个演示里那个操作里面，大家可以看到排名比较靠前的第二的有一个股票施贵宝。那么我们先看一下施贵宝相对于标普大盘在这段时间的一个表现。2月19号就是这里，这是标普大盘的一个高点，它从这里开始回调，回调到了3月10号，当然我的节点是3月10号。然后施贵宝在这段时间呢逆势上涨，相对强度非常非常高，这个股票，所以说大家应该关注一下。那么刚才那个列表里面排名垫底的是谁呢？是 Mara。我们可以看到 Mara 从2月19号的时候，标普大盘开始下跌，Mara 比标普大盘跌的还要凶。当然它后来回拉了一点，它这里可能有机构买入的一点痕迹，但是它最后还是跌下来了，就是被放弃掉了。就是说它标普大盘下跌，它跟着大盘一起下跌，当然它没有跌得非常非常凶啊，但是它相对于施贵宝的话，它的相对强度很低了。所以说这就是根据这个相对强度计算器，你可以判断出来哪一个股票是相对强度最强的、最值得关注的，哪一个股票是你应该放弃掉的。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工具，可以给大家带来很多很多的帮助，也可以避免大家选到那种爆雷的股票，比如说像 Mara，对吧？这就是非常非常差的股票，现在是。这个标准化相对强度计算器呢，就是我刚才说的，提前说的，我会免费分享给所有选股软件的用户。那么如果您是老客户，没有购买选股软件呢，我会给您分享一个这段时间我扫描的标普500的这个列表的一个扫描数据。你也能提供一些帮助，但是这个软件我只会提供给选股软件的用户。新加入的选股软件用户也可以免费获得这个相对强度计算器，会对您有很大很大的帮助。但因为这是一个免费工具嘛，暂时我只有 Windows 版的。因为我自己不是 Mac 用户，所以说开发 Mac 版的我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关于 NXT 的指标这个资源和服务就是这些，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可以联系我。再次跟大家说一下，就是这个 Ins 的平台的这个指标现在是一个预上线阶段，我会4月份正式上线，等我写好打法攻略之后，我会正式上线。就已经购买的朋友，那个先不要着急，您可以先自己用就好了。然后今天再增加这个相对强度计算器这个工具。如果您是高级玩家的话，就是您不满足于以标普大盘来做基准，您可以选择我的定制服务，我可以给您做各个特定行业板块的那个作为基准的相对强度计算器。然后比如说您关注的是那个芯片半导体的话，您可以用这两个 ETF 来做基准，这样的话算出来的那个结果会更加准确一些。当然您关注特定板块的话才需要这样做。如果大家对上面的工具或者说指标啊，或者说网课有兴趣的话，可以通过视频里的联系方式，或者说置顶留言里面的联系方式联系我，谢谢大家。